我月发这个鱼有20多斤，你信吗？啊，我给你发了这个鱼有20来斤，你不信？看看这个鱼啊，有20来斤吗？啊，复活的鱼啊，这还发死的，你怎么弄的？你是啊？拎回来给他看看，看看，还有人发，我是卤子外的，不是放养的，你看是的吧？是20来斤吧？还没有20来斤，看看，我想活，这是我做的。